想看这个长丘饱满呢，特别是虎口低火星丘高凸啊，勇于发表自己的意见，性格非常的外向、乐观、开朗啊。小指水晶丘也是比较饱满的，善于交际，而且呢自身能力也是非常的强啊。这样的性格命理呢，事业工作运势不会差。但是呢，手上这个肉多于骨啊，重物质享受啊，偏懒散。这种性格往往需要调整好自己的心态啊，一旦遇到挫折呢，就会比较容易急躁啊。心态的调整对你来说是很重要。感情婚姻方面呢，情线初期啊，呈现这个羽毛状啊，容易早恋，这个正缘会来的晚一些，经历的恋爱次数呢也不少啊。28岁左右呢会遇到正缘。当中离婚线呢，指的就是感情线和智慧线呢相结合的一种手纹呢。其中感情线比较杂乱，末端呢是双分叉啊，分别是朝上和朝下啊，就是智慧线和感情线双分叉，这种呢就叫做双鸟离飞啊。夫妻本是同林鸟啊，大难临头是各自飞，指的就是这种手纹啊。同时呢，智慧线末端也出现这个明显的大分叉，说明自身性格啊是不稳定，处事容易犹豫不决啊，非常不利于感情发展。这两者相结合呢，就是一种非常容易